这是一段极为罕见的影像，从高速行驶的列车上飞出一颗头颅，头颅落地后径直滚进了铁轨一旁的草丛。这是昆山警方的一次刑侦模拟实验，因为就在前几天，有人用同样的方法将一颗人头从列车的窗户丢了出来。2008年3月15号，京沪铁路昆山段一位铁路巡护员在其负责路段的草丛里发现了一颗血肉模糊的人头，并立即报警。警方赶到现场后，排除了卧轨自杀和交通意外的可能。铁路的两边都有数米高的防护栏，而且发现头颅的一侧还有一个鱼塘。想要从铁路的外面把人头丢进来，就算是铅球运动员也做不到。最后，警方只能猜测头颅是从运行的列车上丢下来的，所以才有了以上这个实验。虽然实验用的是一颗羊头，但是完美的还原了当时的案发情景，也确定了这颗头颅就是从上海发往北京方向的列车上丢下来的。但是凶手用了什么方法通过层层安检把人头带上列车的呢？警方查看了当天的进站监控，并没有发现任何可疑人员，所以警方只能在这起案件唯一的物证头颅上找答案了。但是头颅的面部被凶手刻意的破坏过，面部肌肉几乎被全部割掉，也就是说，警方看到的是一颗没脸没皮、接近骷髅的人头。想要确认死者身份，就必须还原死者面貌；想要还原死者面貌，就必须请到一位神人。这位神人就是被称作警坛神笔的张鑫。张鑫警官有一手摸骨画像的绝技，从警20余年的张鑫，仅用一支画笔就曾让800多名罪犯绳之以法。经过20多个小时的努力，张鑫警官不仅还原了死者的面貌，还分析出了死者的大概生活区域。平整是吧？比较注重像这种类型的长相，应该在安徽或者江西一带。张鑫警官的模拟画像被制成了4万多张寻人启事，贴到了可疑地点的大街小巷。2周后，安徽蚌埠警方接到一个电话，电话那头的人自称叫王维杰，他说寻人启事上的人就是自己的亲哥哥王维涛。他的模拟画是吧？画的太像了。我一看就是。经过 DNA 鉴定，确认死者正是王维涛。据王维杰说，他最后一次看到哥哥是在3月10号，而警方也查清了王维涛生前的详细资料。王维涛，安徽省蚌埠市人，48岁，无正当职业，平时靠赌博为生，善于出老千。1年前与妻子离婚，目前属于单身状态。是不是王维涛在赌博过程中出老千，被人发现而惨遭杀害的呢？所以警方第一时间把怀疑对象放在王维涛赌友身上。不过经过询问调查，王维涛的所有赌友都被一一排除了。为了了解王维涛更详细的人际关系，警方找到了他的前妻赵苏云。我是一个家庭主妇，我是一个农村过来的，就是基本上最多到菜场和家庭，就是带孩子为主，从来不出门。我在外面做什么我也不是太清楚。赵苏云是一个典型的家庭主妇，只要每个月的生活费到位，对于丈夫在外面的所作所为，她一概不管不问。也就是这种不管不问的态度，让王维涛更加的肆无忌惮。他不仅在外面花天酒地，有时甚至把陌生女人带回家中。他每次带来呀，我带小孩搁屋里睡，他就带这个女人搁外面睡。我心里面也很，对，也很不，也那种心是滴血。屋外面的每一个声音都像是一把把尖刀插在赵苏云的心上。终于在2006年的一天，赵苏云向王维涛提出了离婚，并顺利结束了这一场长达20年的病态的婚姻关系。听了赵苏云的诉说，在场的所有人对这个可怜的女人感到同情。虽然她与王维涛已经离婚1年多了，不过按照程序，警方还是对赵苏云的家进行了检查，最后也并没什么可疑的发现。因为案件复杂并涉及多个区域，昆山、蚌埠、上海警方联合对这次事件进行侦破。虽然昆山、蚌埠方向仿佛陷入了僵局，但是上海警方却有了最新的发现。警方在3月14号上海火车站的北出站口监控中发现了不符合常理的一幕。监控中所有的人都朝着出站口的方向涌动，唯独一名上身穿着米黄色夹克的男子从出站口进入了火车站内部。最关键的是，这位逆行者的手里提着一个装有球形东西的塑料袋。3个小时之后，这名男子又出现在这个出站口，而且这一次塑料袋却不见了。这一幕立即引起了警方的注意。经过图像分析后，警方确认了这名可疑男子的身份。可疑男子名叫王斌，年龄40岁，安徽蚌埠人，在上海虹桥一带从事摩的生意。而警方对王斌进行询问时，王斌则开启了复读模式。面对警方所有的问题，只有一句话：忘记了，不知道。忘记掉了。
我也不知道。之后，警方对王斌在上海洪镇老街的出租屋进行了搜查。在出租屋里，警方发现了一封还没有寄出去的信，也就是通过这封信，不仅证实了王斌杀害王维涛的犯罪事实，也了解到了王斌与赵淑云的关系。信是王斌写给自己女儿的，信中提到了因为自己太爱赵淑云了，所以做了傻事，动手杀了王维涛。面对充足的证据，王斌终于认罪了，并且说出了第一案发现场正是赵淑云的家中。之后，警方立即抓捕了赵淑云，而赵淑云也讲述了整个事情的经过。那时候我认识王斌是很单纯的，我只认为王斌他也很可怜，老婆死了，家里面丢个女儿，我也感觉我跟王斌特别同病相怜。离婚后的赵淑云无意间认识了同是蚌埠人的王斌，王斌中年丧妻，一个人带着女儿相依为命。或是出于可怜，又或是两人间相似的不幸经历，让赵淑云对这个老实巴交的男人产生了好感。一来二去之间，王斌也看出了赵淑云的用意，并主动捅破了这一张窗户纸。就这样，你有情我有意，两个人的感情迅速升温。而王维涛知道这件事后，便经常去赵淑云家中进行骚扰。期间，他不仅打砸了王斌蚌埠的老家，还扬言称如果再找赵淑云，就灭了王斌全家。赵淑云了解王维涛是说得出做得到的人，于是二人一商量，与其坐以待毙，不如主动出击。3月10号的晚上，赵淑云借故把王维涛约到家中，早早埋伏在赵淑云家中的王斌出其不意间就结束了王维涛的生命，并在厕所对尸体进行分解后装入了提前准备好的编织袋。第二天一早，王斌找到了一个开货车的朋友，以带些羊肉去上海卖掉为由，把尸体成功的运到了上海的出租屋，并在出租屋内对王维涛的尸体进行了第二次分解，然后骑着平时拉客的摩托车将尸块分别丢弃在水塘以及公共厕所里。而怎么处理最后的这颗人头，让王斌花了很大的心思。最后，王斌决定要丢到一个远一点的地方。3月14号下午，王斌买了一张上海到苏州的火车票，为躲避安检，他从出站口悄悄进站，在列车行驶到昆山与苏州段之间时，他从列车厕所的窗户将人头抛了出去。法网恢恢，疏而不漏，最终王斌以故意杀人罪被法院判处死刑，赵淑云也被判处死缓。好的，各位，今天的内容到此结束，喜欢的朋友别忘了点个关注，咱们下期再见。